个好，我是导演张杰希，这故事也是我自己写的。I hope you enjoy the movie. Thank you so much. Thank you.包括在新加坡也待一年多，在新传媒拍电视剧，然后就回到马来西亚的时候，我就看见一些现象是我自己不太喜欢，一些风气就是玩手机，那个风气哈，每个人都捧滴滴，然后在同桌子吃饭也没有交流，然后也看那些文化传统，比如说刚刚过端午节就开始卖月饼，那是让我非常难以接受，因为我自己是游子。我是离开家20多年了。